各位投资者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刘安清。我想今天标题叫做没那么简单啊。我想呢真的是这几天的一个股市啊，我相信很多人就像在洗三温暖一样。我想昨天你可以看到，昨天呢这个以期指来讲的话，开盘跌200多点，盘中达到平盘，收盘最后期指又跌了100多点。上个星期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上个礼拜啊，美国股市三个交易日里面有三天收盘是跌了1000点，有一天盘中跌了1000点，所以呢等于是五个交易日里面啊，有四天让你看到跌千点。我说真的，我不怪大家，对不对？你去做空，我都不怪你们，因为你觉得这个盘挂掉了，你觉得世界要末日了，你觉得人生已经没有任何希望了，都很有可能。可是当你看到昨天的美国股市，我说真的，我昨天很早就睡觉啦，对不对？昨天11点多睡觉了。我知道睡觉之前是涨的没有错，但是你可以看到，当我睡起来，我真的吓一跳。我今天六点早六点起来。涨1300点，1290点，而且苹果涨多少？涨 9.31% 啊！我吓了一大跳。闹柯林，我都觉得闹柯林是安呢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很多事就是这样发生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之前是不是跟大家讲过了？我说你不用说绝望到什么程度，跑去买黄金买什么，我没有意见啊，我只告诉你，我建议你去看看《因思路》，目前第10季还是第11季了。下半季开始了，当世界末日的时候，当全世界全部都是五肺的病人，当全世界都是僵尸的时候，我请问你，你有黄金是要干嘛？你要换什么？对不对？你还不如去买泡面，好不好？你还不如去买卫生纸，你还不如去买口罩啊！说真的，这个样子啊，你不用去买黄金，你不要以为有东西可以避得了险，都没有。那我的选择是什么？我认为不会是世界末日，而且我认为未来一定会怎么样，跟五肺共存。投资朋友，回到电脑的画面，投资朋友，我已经连续的两周、三周，应该是连续三周了。从过完年后连续的几天，我都跟大家讲，未来的这个世界就是跟五肺共存，你不要怀疑，对不对？它可能不会消失了。如果运气好一点，端午节会消失；运气不好一点，每年都来一次啊。对不对？这是2月11日，标题叫与五肺共存，对不对？2月18日叫做什么？与五肺共存的投资策略。我记得有一个礼拜叫什么？世界末日或是什么这个五肺什么的，我忘记了。反正都在跟大家谈这个东西，而且事实上我在上个星期我跟大家讲，其实我花了更叫做什么？另立全球化嘛，对不对？其实也是谈五肺，里面有一大段跟大家谈，对，谈这个流行病学的专家何美香跟你讲什么，多洗手比戴口罩有用多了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谈这个东西，你有听进去吗？哦，不好意思，那是我会员才看得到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听进去？我没有办法阻止你们嘛。那你光看这些东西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昨天啊，新闻不是写那么大，华尔街市井，美国恐现肺炎衰退。我讲过的嘛，你知我知，对不对？周星驰也知道，独眼龙也知道啊，大军他们都知道，那就有什么好奇怪的？投资朋友，这是我今天的研究日志，我拿出来给大家做参考，好不好？我说近期疫情在中国以外地区没有缓和迹象，但是离疫苗或是针对性药物上市越来越近。武汉肺炎并非不治之症啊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在伊朗，很可能是不治之症。因为他们医疗体系真的太差了，现在连中国都会有得治。我昨天不是跟大家讲，98岁的胡老太太，郎公啊，对不对？值得进去，横得出来。他不是，他值得进去，对不对？值得出来。他从火神山医院里面活出来了，对不对？他逃过了死神，98岁，没有错吧？98、93，我昨天不是秀给大家看那个我们的专研究者，等一下还是看到一次，没关系，对不对？目前像是瑞德西韦或者是 法维拉韦啊，这两个目前认为说是有机会治好五肺的针对性药物，很可能三期临床完之后就可以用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跟大家讲，甚至包括疫苗部分，我昨天是不是跟大家讲这个东西？投资朋友，来，我说这些投信真的很鸟蛋。为什么投信很鸟蛋？就像今天早上在盘前节目跟大家讲的一样，我说投信买了一个月的金项店都套牢，你随便进去买都赢它。今天金项店涨停板，
你知道投信没有买国光生，我昨天本来以为国光生涨停板是投信买的，结果投信根本没有买国光生，投信跑去买高端啊，我说他说他背、欸、你们连高端都相信，你为什么不信国光？国光才是国家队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叫国家队？对不对？都是国家的专家、欸、詹启贤你听过吧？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我们这等一下有机会再讲到。来，我说我不是病毒专家，我更不像潘怀忠一样能够两岸来去自如的化学博士，还没跟你解析那些病毒结构。哇，公啊 回尿尿，病毒从美国来的啊！哎，我昨天说真的，我是有点觉得很好笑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潘怀忠跟杨世光这两位仁兄，他们都新党，那 无话可说，大家政党党派不同。你知道吗？他们之前都挂在爱股圈，挂在千和益的名师列上，但是这两位，我告诉你，中国都没把他们抓起来。中国抓了谁？我的朋友，对不对？宇农，宇农，我私下跟他蛮熟的。交保候传谁？对不对？我不要把名字一个念出来，反正那些有挂在上面的，你只要一回去。就限制出境。最近有一个姓王的，我不是跟他没有很熟，就只有录影的时候点过几次头而已。魔法 K 线，对不对？他也不过就是回去了，不好意思，限制出境，不用再回台湾了，就这样子哎、欸。那为什么潘怀忠，为什么杨世光，他们两岸来去自如呢？投资朋友，为什么？因为有重要的事情交办嘛。这样你听得懂了吧？我不是一个政治节目，我只是拿这件事情跟你讲而已。假装他是病毒专家，拿些中国大陆里面的简体的东西。我有朋友很闲，我跟他其实没有那么熟，对不对？他跟我讲了一句话，他跟我说啊，那些写简体字的东西你就不要看了，那十篇有九篇是假的，里面写的东西十件事有九件事都是骗人的，对不对？那这位潘博士。他就拿简体的东西告诉你什么病毒，结果讲的好像真的一样。哇，这个病毒是从美国来的。这两天不是被骂翻了吗？是上礼拜做的事情嘛，对不对？我说那没关系，随便你怎么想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当然，到底是不是像中国所言的，都是美国传来的。最近钟南山开始啊，我觉得很好笑。那一天我在看，我就这个那个嘛，228的假期，我回台南，我跟我弟在那边看新闻。我弟转到这个民事啊，请到高大成来讲，高大成很有名吧，对不对？高大成公会中阿公哎，他说啊，这台湾的病例如果多起来的时候啊，钟南山就会告诉你，哎，这个武汉肺炎是台湾传过去的，对，我们听完就快要笑出来了，我没有错，对不对？那我跟大家讲，我不是病毒专家，我也不是化学博士，我都不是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知道富贵险中求。我知道只有在大家怕的时候才有便宜货可以捡，就跟现在一样。我是不是在这几个礼拜一直跟大家讲，人多的地方不要去，不管是做股票也是一样，投资朋友，甚至真正的情况，你忙常去 cashier 啦，你怎么知道你旁边那一位是不是日本回来的？你怎么知道旁边那位是韩国回来的？我们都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我们都不知道，好不好？以免不必要的感染。现在命比钱。怎样？命比钱有用多了。在针对性药物出来之前，好不好？这个我就不多讲了，对不对？昨天你看涨了1290点，搞到连交易软体瘫痪了。我真的很久以来没有看过苹果涨9.3%，我真的没有看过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不要以为涨了很多，你股票会赚钱哦，你不要有这种错误的感觉。投资朋友，请你看清楚这档股票，它叫做2327的国巨，不是洋巨啊，是国巨啊，对不对？泰明哥哥的国巨，新闻一堆，你也不知道到底该多还是该空。投资朋友，左边这一段，我的好朋友王文良写的，今天借用他这一段来告诉你，上半段我就不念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念下半段。他说这波国巨从498一口气跌到398，跌掉100元。涨两个月，三天跌得干干净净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大家有兴趣放空的，利用现在加入王良操作的行列哦。内举不应该，他不是我亲人，那也叫内举不避亲呐、啊，对不对？你要放空，加入王良行列，
他很会放空，他很爱放空，这全市场都知道的。我只是引用他这一个词来告诉你，对，我说我很赞同王文良的说法。为什么？我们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国巨从一月八日，没有错嘛，是一月八日吧？对不对？我们花了两个月时间赚他那么，不好意思，赚他一百元的价差，不是赚他妈的一百元价差，对不对？赚他一百元价差，好不好？公料熊抽啊，对不对？赚 TMD 一百元价差，我们花了两个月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花了一个，哦，对，花了两个月嘛，一月中到二月，到将近三月啊。应该是一个半月时间，中间放了一堆假嘛，投资朋友非常非常的辛苦。结果国巨花了三天四天就跌了一百元，昨天对不对？最低就碰就下去了。你真的不要以为股票那么好做，好不好？我讲我不是恶意的攻击任何人，我说我很同情那种一买就输一百元的投资人。有人私下写信到我们粉丝页跟我讲，他就是那些被人家害死了。从国巨，从爱普，从实权，对不对？甚至包括什么什么什么那个什么瑞奇电。我说真的，你要怪你自己，你知道吗？你相信那种电视上在做电视绩效分析师，你不相信一分耕耘一分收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今天特别拿王文良所讲的东西来跟你讲。你看他三天跌了一百元，但是我李冠兴什么时候告诉你的？投资朋友，请你看清楚，我一月七日先跟你讲，我准备要买国巨了。对不对？然后呢？怎么样？一月八日，我先去买国巨385。经过了一个多月之后，不到两个月啦。我娘说要两个月，没有，不到两个月，没冷高位，对不对？一月八日到二月二十五日，我其实差不多，哎，差不多，对不对？至少超过一个月，一又三分之二个月了。他讲的其实也没有错，你知道吗？完成了一百元价差，我拍拍屁股，然后你们呢？对不对？你们变卫生纸了，你们去抬轿，我没有意见。你这你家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这是你家的事情，我没有办法限制你，对不对？甚至我也跟大家讲，我一直秉持的做法是什么？太弱留强。有人问我说：“会计师啊，你不是在那边讲那个 UAL 什么 UAV 还是什么 V 什么的，这边讲那个 对消毒马桶？”我说后来我看到，我搞了半天没赚赔啊，投资朋友真的没赚赔。那我就把它换到我更想买的股票上面。投资朋友，我更想买的股票一直就是3374的精彩嘛，只是我一直没有时间切入，所以我上个礼拜找到机会了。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昨天也是啊，我说精彩我看法没有变，中国的晶方科技涨到无法无天，请你看清楚。投资朋友，中国的晶方科技273倍，对不对？不管是所谓的 TTM 的本益比，或者所谓的什么动态本益比或静态本益比，投资朋友，这什么倍数啊？人家晶材其实晶材本益比也很高，晶材去年赚不到一块钱，但是你不要忘记了，我讲的 ，Sony 的高阶 CIS 交给台积电去代工，真正赚大钱的不是台积电，你不要搞错了，是晶材啊！你到现在还搞不清楚，你还在搞什么？我请问你，难怪你永远都是怎么样？对不对？最高点买晶材，最低点砍掉。我也讲过嘛，这个我们阿姨啊，对，我阿姨不是就砍晶材砍在这么一天吗？投资朋友不偏不倚，对不对？不偏不倚的砍在这一天，经过了一个月下来都没有赚到钱，笑都笑死人，笑掉人家的大牙。这种操作笑都笑死了，好不好？我不多讲人家，好不好？我们回到昨天讲过的东西，投资朋友，这是我在二月二十日的股市现场。我跟你讲过了，投信连高端都相信，不信国光，国光才是台湾的流感国家队啊，对不对？董事长叫詹启贤，好不好？我没有乱讲吧？詹启贤，有看到没有？他才是真正具有疫苗的专门，因为他本来就在做流感疫苗。结果大家每个人在那边，我说真的，我没有对医学我真的不懂，对不对？对医学我真的不懂，他们都说他们会啊，哎，他们都说他们会，好不好？投资朋友，他们都说他们很厉害，拢做搞的，老跟你讲啦，上好是做底层的也嘛做搞啦，今仔日
做底层油啊大起嘛，对不对？基金做底层油啊嘛，伊可能马上折啊，你要照安尼照安尼讲，对不对？伊弄个样子，这家病起啊，这家疼，这家喏，这家真要够搞诶，投资朋友，真厉害啊，对不对？真正的疫苗专家是国光。真正的 AI 专家跟中国挂钩挂得非常深的那家公司叫做3661的四星，但是我也跟大家讲，其实我本来准备200元买四星，奈何啊，真的有时候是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奈何我太晚想要买了，所以最低到208，结果我取而代之的去买这一档股票，投资朋友，我取而代之的去买了艾普。其实艾普涨更多，如果以高低点来算的话，你去看嘛，你光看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四星顶多208，涨到多少？涨到今天的高点237块。但是艾普呢，投资朋友，艾普本波段最高点，对不对？本波段的最高点就是阿姨叫会员试驾全部买进，买146那一天，你自己看看，它是从117、114块钱涨到146元，它涨了三成，哎，它涨了比四星还要多。那我也不瞒你说，我们会员一张都没有出，因为我们成本低嘛，我在怕你什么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我们成本低，我不怕你啊。我说我们不是谁谁谁，我们是谁谁谁，不用帮公司做价，120到130很好买，投资朋友，事实上隔天还有120元可以买。你说会计师没多高啦，今天收盘133块，哎，怎么样你也赚了13块啊。可是投资朋友，你买在146元的人，你还在赔钱，欸，对不对？我说真的，我也不愿意，我也不愿意啊，不愿意跟他做同一档股票。我告诉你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对时间，不是146也有145，也有145啦，你自己对时间。他都还没解套啦，这些人，我说真的，不是我要批评他们，就是一个字嘛，烂嘛，对不对？烂透了。烂到极点，那你说了，会计师我怎么办？我加入他们会员了。我请问你，你都看节目看几年了？哪一位分析师不是在电视上吹嘘啊？除了我以外，对不对？只有我敢告诉你真正的方向在哪里。投资朋友，其实我讲四星讲一阵子了，但是我没叫会员买，我取而代之去买什么？去买艾普。我说没有关系，一样 AI 题材，但是说真的，要跟抗疫结到关系的可能是四星。没关系，给你买就好了，我没有意见，我不想跟你们同一条船，对不对？这昨天讲的嘛，对不对？同业最高点去买实权，今天实权涨，可是实权他们还没解套，对不起，对不对？礼拜三去买我们的艾普，对不对？2月25日去买我们获利了结的国巨，我说真的，我告诉你，实权、艾普、国巨都不错，但是你买的时间是不对的。错误的买点，最后可能是停损收场，对不对？哦，这边写的嘛，雷神山不是火神山，98岁的胡婆婆从雷神山医院康复出院，直得进去，没有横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她也直得出来，不过她是坐轮椅出来的。当然，如果你相信这些真的话，那再跌有限。这是我昨天的研究日志告诉大家的，我还跟大家开玩笑，1996.58是什么？我发，我要发了啊，投资朋友。我要发了啊，投资朋友，你到现在知道了吗？你看226的节目内容，我讲过了，人工智慧的应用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武汉肺炎的 AI 防疫战，投资朋友都讲了嘛？武汉肺炎确诊病例用 CT 下去判断，对不对？这都是我讲的东西 ，AI 算力可以加速疫苗开发，这些都是我李冠卿讲的东西，投资朋友。2月16或2月20日，其实你有看我们的股市现场或股市周报，你都看到了，对不对？上上礼拜，钉钉擂板顶尖对谈，我还是在讲四星嘛，我没有买啊。你说没有买，你讲没有买的干嘛？不行吗？对不对？不能讲没有买的，啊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但是我告诉你一个趋势，一个方向，只是看巧妙，就由你自己去想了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巧妙之处由你自己去想。AI 算力加速疫苗开发，其实我跟大家讲，以前 AI 算力在干嘛？在拼比特币，现在不用拼了，啊，二手机台那么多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现在在奔去买什么迦南云智，去买什么比特大陆，你不会讲赛赫啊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好讲的。但是这些东西未来就是因为它算力才太强了，
它可以使得针对性的药物或疫苗开发缩短很多时间，所以现在几乎都已经找到了。其实我也在节目讲过了，对不对？我也在飞来上官写到 ，PTT 创世神叫杜义景啊，杜义景他所率领的这个团队啊，一个用什么变异什么什么什么东西，那个很难念，我不知道。他说他们用最快时间找到四个可能解的解药，其中我记得没有错，瑞德西韦就其中一个。他们找到了、啊，马上用 AI 方式去比对，甚至包括唐凤，对不对？我说真的，我们不是在称赞唐凤多厉害，我讲的嘛，有人做的是人家三年后做的事情。唐凤两年前用机器人的方式在联合国会议上发声，就是视讯会议、远端视讯会议的方式。现在呢，投资朋友，我讲的、啊，我是没叫你买这个啦，请你看看元展，元展就是做视讯会议的，投资朋友。讯联 U 会议不是我讲的，这个是老姜说的，老姜说的嘛，这个是两个礼拜前的顶尖对谈嘛，老姜在讲讯联，你们有没有听到啊？我都听到了，你们没听到啊？你们听到别的去了吧？你们听到543吧？我也没办法，好不好？这与我无关，好不好？你看这个，昨天又有合成新的药，我们刚刚提到法维拉韦，对不对？除了瑞德西韦之外，还有法维拉韦都合出来了。现在就是怎么样？等到 FDA， 等到台湾的 FDA， 哎，照发下去就可以开始使用了。所以武汉肺炎或许已经不是不治之症。现在要留意到是什么？你不要乱去医院被传染。刚刚我们在下来录影之前，第42例出来了。第42例怎么来的？因为他去帮跟什么34例，他的这个应该说他的亲人跟34例住同一个病房。他去帮亲人买个东西，他就中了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中了你也不要这个太过担心怎么样了，因为他是无症状的，无症状表示他很轻微，只会传染给别人。我、哦、这我都不多讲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昨天讲过东西，我这边就不再多讲什么了。办公室分流、远端办公、5G 伺服器需求相关一定会增加，这没有什么好讲的，对不对？中国制造下降之后，未来供给不见得大于需求，或许会反转。那很多人在讲说，那 smartphone 会需求不好，对不对？小郭不是出来讲了吗？哎呦，那个大力光就赶快去抢这个郁金光的单子。你这，我说真的，这小郭啊，最低一点说可成不好，拉到这一波最高点又说可成好，对不对？之前又告诉你大力光有多烂，现在跟你说大力光有多好。我说真的，今天要不是我做这个行业，我被迫的必须要看他到底写些什么，因为。他多半写的规格，所谓的规格啊，对不对？都是对的，但是厂商不见得是对，规格是对的，我们必须要被迫去看，因为不然的话，我怎么跟我的客户解释呢？不然的话，我怎么连线的时候怎么讲？我必须要去看。那如果是你们，我说真的，小郭的东西就直接拿去烧掉好了，免看，专播冷销喂，对不对？就只为了做短线，之前不是很看好那个6456，不知道叫什么名字啊？投资朋友，不是很靠 GIS 吗？是 GG 的还是 GIS？ 我嘛不知道，你说弄个公 J， 哎，之前弄公 J， 我忘记了，这个我连看都不看的股票，你自己做就好了，好不好？那衰了衰，这跟万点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这跟万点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自己去看好不好？对，这都是我礼拜日讲的，我跟大家讲，我是进场买，不管是对不对，精彩，不管是6531的这个爱普，对不对？我经常买啊，你在怕什么？我请问你，我不知道你在怕什么，对不对？郁金光你在怕什么？只有行情不好，你才有机会买到低点。你要买1000元的郁金光，我不能阻止你，对不对？都有人去买498、495元以上的国巨了。分析师太好做了，好不好？太好做，太好做了。我不要多讲什么，对不对？这种做法太简单了嘛，去找一张涨停板，赶快叫会员锁。锁到爆炸哦，忍者啊啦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只有我在告诉你趋势。我昨天跟礼拜日跟你讲的三一大地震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在做股票。我带我会员买跌停板附近的3189的景硕，买在77元，隔天最低76.7啊，我查出来了，应该没有错吧？对不对？一路涨到133，我往120还130出掉了，就这样子。那这一次，我请问你。跟辅导原发快爆炸前有什么不一样？大家都担心世界末日啊，
对不对？今天在此同时，意大利一早就告诉你有几百个，意大利现在几千个了，南韩更不用讲，要控制不住了，对不对？你就去担心这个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医院无法负债、无法负荷就好了，你就担心这个，然后不然就怎样，你就有勇气嘛。唐湘龙说你：“我们台湾人没有勇气。”现在网络上很多人支持唐湘龙，支持这个黄智贤，还有支持那个谁陈辉文，不戴口罩去武汉，看会不会得病回来。因为现在中国说要控制住了，来气化买好不好？来气化买，这不重要哦，这我讲过了哦，就今天不想多花时间讲，对不对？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越南气温比较高，所以很有可能武汉肺炎气温转热之后，疫情获得控制机会比较高，因为你看到这些地方治愈就很高，好不好？那这些我不多讲，好不好？这昨天讲的 SSD， 投资朋友，哎，没讲，小潘潘，好不好？小潘潘的群联，投资朋友，我今天跟我的会员说，一张都不要卖啊，对不对？这一次很可能有机会创新高，你就别卖啊，好不好？你就不用卖了，你就不用卖了。这一次我们跟他一起进场的，我们你看第一，他二月初还告诉你中国掉下来的时候，他赶快去抢市占，对不对？不多讲了，好不好？看起来群联我们也有机会创造百元以上的价差，因为这一波又是300元啊，现在339，对不对？400元就百元价差了，投资朋友怎么这么简单？复制国巨的成功经验，先报名的先卡位，我真的建议投资朋友赶快把握机会啊，对不对？不要在那边每天在那边追高杀低。跟我们一起来操作，我想这才是真正需要跟大家讲的重点。祝大家操作顺利。